我要考一考你啊！您考我什么？据说这个，你有病啊你！是你怎么了？这是您冲外说，冲外说。据说这个评剧啊，哎对对，它也有四大名旦。哎，那当然有了。都是谁呢？这我知道，介绍一下：李金顺是，爱莲君，对，刘翠霞、白玉霜，这么四位。太对了，对不对？太对了啊！这四位啊。各有千秋，那风格都不一样，他唱腔不同，当然是了，大家都很爱听，是，尤其是这个白派，哦，大家非常喜欢，白玉霜那派，非常常见，嗯，但是也有不常见的，哪一派呢？爱派，那九战天井，太难学了，是，因为什么呢？听的人太少了，啊，没什么人听过，啊，爱先生十几岁就故去，那死得早，但是留过这个唱片，对，话匣子有这个，是。他那个腔咯噔腔，哦，咯噔咯噔的，那是人家研究的腔，那是特点呢，唱起来好听极了。嗯，悲媚翠代表作品哪段？烧骨记，那是名段，好听极了。是，尤其是怀抱着那点，那是核心唱段呢，特别好听啊。你能唱吗？啊，您能唱这个吗？行啊，那您给来了这个，我学一学这个唱片啊。不见得像是学人家一点皮毛啊。您客气，在座的。有写个老观众啊，我看来了七八十人老观众，是啊，因为老观众啊，您可能对他那个唱腔啊还有个印象，嗯，有写个青年观众啊，您是评剧爱好者呀，您要是搜集他的录音呢，网上还有，您一听那腔，您闭上眼听，活脱爱莲君，就觉得这么像，对，正眼一看、哦、是我，是吧？那差距也太大了，我学一学，那您来了吧。您品评品评，好，怀抱着呀、哎，这是个旦角，对，旦角要加一点手势，对，身段得有。我先介绍一下 啊，您介绍什么？并不是我变态，而、哎、且没有人这么认为，我怕人家也有这个不好的想法，就是你胡琢磨了，哎，对，你就唱就我要扮成戏呀、啊，会更好啊，是吗？嗯、扮成戏，它是个旦角，对，怀抱着这个啊，是。怀抱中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。对对，起高了，对不起啊。不不，不是高的，串了。这是京剧了。哦，对对，这京剧二进宫了。对，二进宫了。哎，进宫了。咱唱的是那个评戏，对，是吧？评戏，评戏，评戏，对对对对。怀抱着梆子，河北梆子，平戏，哎，爱那怀抱着梅花大鼓，怎么曲艺都出来了？不是，平戏，哎，他那腔是平的，哦不。人那剧种叫评戏，啊，剧种叫评戏，你别给瞎解释。现在看啊，嘿，怀吧，爱的怀，怀，怀吧，爱的怀。哎呀，您能把谁急死啊？怀吧，啊，怀吧，哎哎，龙虎音的，你听了吗？怀吧，怀怀。刚才我在茅房练的挺好的呢。您瞧，您练这地方，不是怎么不灵了呢？嗯、有干扰吧？没有。啊，您好好唱。你们把手机关上了，有干扰啊？早就关上了，甭托付这个。怀怀吧，爱的怀。要不您练着，我先上趟厕所去。你瞎搅和什么你？谁搅和你了？马上就来了，唱啊！怀吧，爱的怀，怀吧。您再出这声音，底下那孩子都尿了，我告诉你。
坏了就好不了。怎么意思？你吓我一跳，怎么意思？我找着了。你找着，你吓唬我干什么？这就开始了啊！来，开始吧。职工指令了啊！哎呦，受不了！呼！什么声音这是？让你给吓的。谁吓唬你了？这就开始了啊！哎，您好好唱。还抱着那孩子呢。别搅和我啊！知道您这两天结婚，还没美够呢，这是。怀抱之柔，骄傲儿坐在了刘平，嘴里还挺有劲啊。我心中好意思感到痛，什么身段呢？两怀儿啊，一个月呀，不知不叫娘怀儿啊，两个月我们才知道喜庆，娘怀儿啊，三个月呀，不知不叫娘怀儿啊，四个月我们才知道喜庆，娘怀儿啊，五个月呀，不知不叫娘怀儿啊，六个月我们才知道喜庆，娘怀儿啊，七个月呀，不知。行了，可以了。不要唱了 啊！都七个月还不知不觉啊！啊，这傻丫头啊！这能唱十个月呢？唱的十个月还是不知不觉啊！娘怀，你别唱了。年轻演员金飞特别善于数来宝的演绎，接下来啊，他将和他的恩师王千祥先生一起有模有样的来上一段数来宝。在师傅的帮衬下呀，金飞在台上格外的卖力，获得了很好的演出效果。今天来了这么多的好朋友，咱们爷儿俩给大伙表演一段数来宝怎么样？哎，怎么了？别拿起来就说，你来数来宝你行吗？我学过吗？学过，学过什么呀？北京数来宝知谁唱的好吗？谁呀？高凤山、王学义两个人听说过吗？知道，老前辈呀。什么老前辈？知道这俩人是谁吗？不知道。高凤山、王学义那是我徒弟，跟我学的。哦，拿起来就说，还就唱数来宝，甭说唱，板会打吗？板打出来得好听。对呀，还得漂亮。是啊，想学吗？您能打呀？跟你比划比划。哇，谁把板扔这儿了？赶上了，看着，学习，知这叫什么吗？不知道。怀中抱月，好姿势。底下丁字步，子午相，漂亮。上午的精神，这叫怀中抱月。听着，走。您这那
看着，走。不是，行。对，各位，您就这您还喊好呢？您别叫道好，这个不怨我。怨谁呀？今年这个春寒呢？啊。一直闹到昨天，这个今天呢稍微暖和一点，还不太适应的，这个板还有点，哎，打响一下吧，打响一下，哎呦呦呦呦呦，哎呦呦，哎呀哎呀，王老师，哎呀，师傅，哎，啊，就您打这板啊，啊，我送您两个字的评语，太好了，棒槌，你敢说你师傅棒槌？不是，您打的不行啊，乔事容易做事难，你这意思你能打？那当然了。我今儿看看你到底打成什么样。是不是？这玩意儿这。有花，还有花点儿。有花。够您学一辈子的。打板容易，数来宝得唱，唱他就不行了。唱您还得听我的，这个打竹板数来宝、啊、这门艺术可是不好搞、啊、你得脑筋快嘴皮巧、啊、这些个条件可是不能少，对，要提起来数来宝，怎么样，还得说王老师您数得好、哎、您的表演最实在、啊、现编现演来得快、嗯、眼珠一转就有词儿，这个有说有笑的还挺哏儿，观众一听就鼓掌，您的艺术高是有修养，那个别自满，别骄傲，哎，努力学习再深造，好，苦练三年看结果，怎么样？那时候可能追上我，我还不如你呢。哎、这个数来宝，我有水平、哦，全国我是第一名、哦，我这种人才很稀少，是世界各地都难找，哦、我是这个稀有动物受保护，师傅你可别嫉妒。那我还嫉妒什么呀、啊、你都稀有动物了，受保护，那是啊。我跟您说吧，啊，我经常串大街走小巷，哦，在那铺面房里头去演唱、哦、唱的老板真开心，给他大把大把的给现金，全给钱。哦，你到那个买卖家一唱，老板就给钱？当然给钱了。老板神经病啊？神经病去，不是神经病怎么能给钱呢？不是，要这么说，您开买卖，我一唱您也给钱呢。我开买卖啊，你唱，当然了，再唱我也不给钱呢。你不给钱，我不走呗。你不走，你死在这儿，我也不给钱呢。我唱死了，缓醒过来你也得给钱呢。你缓醒过100次，我也不带给钱的。来，给钱。本大老板有一外号，知道叫什么吗？外号？对喽。叫什么呀？哼，叫钱秀。钱秀，钱一到我身上长锈了，想再拿出来，嘿嘿，没门哈哈、啊，这么个钱秀。对喽，要这么说呀，我也有个外号，您叫铁刷子。什么意思？专门刷您那钱秀啊。说大话。这不信您开一个买卖，当着亲爱的好朋友面，我一唱您准给钱。嘿，我还就不信这个。不信您开一个呀。都说这小年轻能吹牛，好，开一个买卖。开一个吧。开一个买卖。开什么买卖呀？啊，开什么买卖呀、啊？开什么买卖？什么买卖都能唱吗、啊？当然，什么买卖都能唱啊。那好，开一个买卖。什么买卖？开一大买卖。开一个法院，一个个体户的大法院，唱出来我听听。本大老板开个体户法院，嘿嘿。您让大伙儿说说，有开法院的吗？这个？啊，这你不能唱吗？能唱我就能开。啊、那当然能唱了。啊，开法院嘛。法院是吧？对，这个打竹板儿啊，我就唱法院，唱吧。这个唱法院呐，唱啊，我就唱法院。啊，今天这事儿不好办，没词儿。嗨，嚯！打竹板儿，怎么着？我抬头看、嗯，这个老板就在这面前站。对了，好一个顶天立地的男子汉，嗯，胆大包天开法院。
那当然了，胆子小了也不敢开法院呢。想方设法把钱赚，这您甭管，私设公堂来审案。嗯，这个老板发财真有道，他这吃了原告吃被告，也不管谁是好人谁是贼，谁给的钱多他就向着谁，贪赃枉法害百姓，冤假错案要人命，国法难容你这害人精。结果老板挨了枪崩，可爱的老板被枪毙，这个老百姓啊出了气，老板娘害了怕，拍拍屁股改了嫁。别唱别唱，您听吧，我这法院没开两分钟，我毙了我老婆，改嫁了，像话吗？不是，那家破人亡啊！开法院就这词儿啊！您得开买卖，师傅有买有卖，我才能唱呢。还得开买卖？那当然了，还得有买有卖。是啊，就这么一法院都把你累成这样，满脑袋是汗，擦擦。再说有开法院的吗？这么大的呀？啊，大商场，一大的嘿，自选商场，唱唱我听听。精彩。这个打竹板，哒哒的响。是。这个老板开了个火葬场。这个火葬场。精彩。什么火葬场啊？那什么场啊？大商场。说错了，这个打竹板哒哒的响，这个老板开了个火，这什么大商场？不是火大商场。这个大商场可是真叫好，它一头大了一头小。过来，哪个商场门口摆俩棺材玩啊？我这还有词儿呢。有词儿？当然了，唱着我听听。这个商场里来来往往得过人，那当然了。商场的外边安着门，是啊，它这正门大，旁门小，设计合理又轻巧，都夸你这棺材，这要是都说您这商场真叫好，一头大了一头小，不错，不错，好啊。我这商场是按着棺材设计的，像话吗？唱商场，好好唱啊！自选商场。这个大商场设备好，是滚梯载着顾客跑，上上下下真方便，不买东西随便看，有烟酒茶糖和食品，这个日用百货化妆品有，这个大商场够规模，还专门在卖骨灰盒，这个骨灰盒可是真叫好，外边大了里边小。你上那大商场看看哪家摆着骨灰盒卖啊？谁说卖骨灰盒了？你说的卖骨灰盒啊？我咋说了？你说的那个骨灰盒？我说的是储物盒。哦，搁那个东西的那个。对了，您看又值钱东西，护照啊、存折放里边，又安全又方便呢。您岁数大了没听清楚？听错了。储物盒。这个大商场，它够规模。是。专门代卖储物盒，有这个储物盒带花边，卖的都是功夫钱，是这个上边沿儿下边台儿，象牙雕刻整一圈儿，是还有个框子放相片儿。还叫好，还是骨灰盒啊？谁像你不说骨灰盒吗？先是储物盒啊。先是储物盒。您看，你把贵重东西放在盒里，把相片往里边一放，万一您丢了，一看哟，这不是王千良老师的吗？给您送家去了。那您要捡这东西啊，您千万别送我们家去。送哪儿去？直接送八宝山去就行了。像话？不那您这卖什么呀？卖什么都卖呀。什么都卖？什么都卖。这个自选商场他就卖大葱。卖啊，一头土里长，一头地上生，这里一头白了一头青，它的一头实了一头葱，它的一头吃来一头扔，老板的买卖真稀松，它的一年就卖一棵葱。我那么大商场一年就卖一棵葱，非赔了不行。那你卖什么呀？什么都卖。什么都卖。对，这个不赖不赖，真不赖。老板还把棺材卖。哎，哦，什么都卖，就得卖棺材。您刚说的什么都卖啊？没听说过，除了棺材别的都卖。除了棺材别的都卖。这个叮叮叮当的当，老板专门卖手枪，卖手枪，卖大炮，卖完了火箭，卖炸药，我全卖你们家去。您说除了棺材什么都卖的？我全送你们家去，完了找俩基地在你们家那儿做炸弹。不是，我们家改恐怖组织了，这个像话吗？您说的这什么都卖，这个没不卖这些东西，干脆就冲你这老捣乱，干脆商场关门了啊，改棺材铺吧。对，多少改棺材铺了？不改棺材铺，什么买卖？改那个歌厅，一卡拉二 K 歌厅，唱着我听听。
这个大竹板儿，我就仔细听，怎么着？这个棺材铺里头有歌声。这都是去过您家歌厅的，这是。谁叫好来着？谁叫好来？你叫好的是不是都在歌厅里听着，在棺材铺里听着歌去？像话吗？这老板懂得生意经，把棺材铺就改了歌厅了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没改。那您这什么买卖呀？棺材铺。这不对了吗？多少家这里？全让你给我气糊涂了。这到底什么买卖呀？歌厅改歌厅了。歌厅唱歌厅。这个打竹板我就唱歌厅。歌厅这个 KTV 现在最流行。对。这个老板是个现代派，追赶时髦，速度快。这话盖起了歌厅大建筑，马上拆掉了棺材铺。什么乱七八糟？没棺材铺的事儿，没棺材铺的事儿，唱歌厅。青年男女到了歌厅，怎么样？自由自在，好轻松。这个听录音，看录像，拿着话。大同自己唱，是青年男女热情高，一唱就是一通宵，唱累了喘口气，吃点喝点算休息。是都说这个姑娘饭量小，到了歌厅吃不饱，是买多少东西都嫌少，但是三口两口吃完了。别说这个歌厅消费高啊，还专把高价东西挑，反正有地儿去报销啊，全都是咱们傻老爷们掏腰包。没错，到那都是男的挑腰包。您这个歌厅真叫好，是这一头大了一头小。要来了，等，我就知道又得出棺材了吗？我是说您这个收入多，支出少，一头大了一头小。甭对付，干脆就冲你这老子一头大一头小，是买卖全关张了。洗手不干了？什么叫洗手不干了？来，这回这样，哎，我们家办事儿，办事儿，办喜事儿。好好唱，唱喊了，老板给钱办喜事儿，办喜事儿，唱稀里哩哗啦啦，我师傅明天要娶吗？您不娶是了？这要是不是在嘻哈包袱铺看你们师兄弟这么多，我非今儿抽你不行。不是，您说您办喜事儿，您什么喜事儿啊？我娶媳妇儿，本的老板娶一个年轻美丽漂亮的太太。好好唱，唱好了给钱。这个来的巧，来的妙。这个老板结婚我来到。虽说这个老板是个现代派，可他的脾气有点怪。什么老理儿全都懂，结婚还按老传统。喜欢这个。前边是铜锣开着道，是后边抬来了八抬轿。是八抬轿，可这真叫好，这一头大了一头小，装上了新娘。行，娶媳妇儿有抬着棺材抬新娘的吗？抬错了，抬回去。各种的棺材全来到。哎，什么？各种的棺材全不要。对，这才换来了八抬轿。八抬轿，抬进了门，伴娘过来搀新人。好，这个铺红毡，铺喜毡的了，一铺铺的了喜堂前。一对喜蜡分左右，喜字儿的香炉摆中间。拜罢了地，拜罢了天，拜罢了天地，拜祖先，拜。罢了祖先拜高堂，这个夫妻双双入洞房。这个入洞房乐悠悠，老板过来掀盖头，掀起了盖子仔细观哟，新娘子长得像个天仙，那真是柳叶眉杏核眼，高鼻梁瓜子脸。这个瓜子脸的真叫好，这是一头大了一头小。又来了，姜昆戴志成是一对金牌搭档，演出过很多与时俱进的优秀作品。您可能不知道啊，戴志成的唱功其实也是非常厉害的。为了很好地展现他的实力，在相声《合家欢》当中，姜昆先生完美配合，让戴志成好好地唱了一出。今天呢是个值得高兴的日子，大家都高兴。那是啊，演员高兴，观众也高兴啊，甭管获奖不获奖他都高兴。所以我今天就要谈点高兴的事儿。可以啊。最近小戴他们家有个喜事儿。我们家有什么喜事儿？最近小戴他们家全出来了。全不是您等会儿吧。啊，我们家压根儿也没进去过，怎么说话呢？这不是你们家，不是现在看这么热闹，准备组织个家庭的一个什么演出队出来？你把这话说明白了。这朋友们是这么回事，现在咱们提倡这个文化下乡啊，我们家除了我以外，也都是文艺爱好者。
借着这个大好的时候，想组织个家庭文艺队到基层给朋友们去送点温暖。我说的就是这回事。这这么回事儿？前两天到他们家去了。啊，姜昆去了。哎呦，正排练呢，提前准备啊。一看好些东西搁在那儿，要准备出发。那是啊，小戴在那儿分配任务，我是总负责嘛。来来来，我来分配一下东西啊。啊，爸爸您是那个灯光箱子。哦，妈妈您是那个服装筐子。啊，哎，儿子你是那个饭盒和喝水的缸子。哦，媳妇儿你是破鞋白菜帮子。那个六什么乱七八糟的，这是就是什么词汇？演小品带那个破鞋，这要是演那白菜帮子怎么回事？化妆的白油彩，打击乐的帮子，白彩帮子。哦，白彩帮子。对喽，你看他给搁一块儿说，他这第一个媳妇儿啊，哎，不是您等等，您等等，您等等。怎么了？您这词汇都不准确。怎么？什么叫第一个媳妇儿啊？就是头一个。怎么能叫头一个？他就一个吗？不是，就是说你们那儿排练，他不头一个出来说话。头一个那叫报幕。对对对，报幕报幕，那就叫主持。哎，对，他你爱人。哎，我媳妇儿。头一个出来报幕。哎，对，大概是头一次干这事儿啊。他紧张。是吗？上边看挺好啊，他底下老哆嗦。你瞧瞧，一张嘴就把词儿说错了。我媳妇儿怎么报的幕？我宣布，嗯，家庭盛大文艺晚饭现在开始。我媳妇儿还饿了，你听吗？什么叫文艺晚饭？一着急把这个晚会说成晚饭了。你看你紧张什么呀？哎、自己懊丧。嗯，好，一张嘴就把词儿说错了。不说了，哎，儿子，你是第一个节目，你快点，你快点。哎，我们家庭文艺晚会第一个节目是我那儿子为大家表演。你这儿子太好了。那是。哎呦，长得是虎头虎脑的，随我。哎，二十多岁，穿一个开裆裤。他溜溜。我养一傻儿子。二十多岁还穿开裆裤的，挺成熟的。什么成熟啊？我儿子今年五岁。我知道他五岁啊。我说他那成熟劲儿就像二十多岁的。有这么成熟吗？我还纳闷呢。你说这个小戴真有本事啊，净养一些早熟品种。这什么叫贫？不是，他是很成熟啊。反正我儿子确实招人喜欢，小大人似的，好玩极了。在台上一站，嗯，一缕胡子就唱上了。但是啊，不对了，五岁的儿子怎么着也长不了胡子？他不是少儿京剧班的小演员吗？啊，带那毛，那不是？什么叫毛啊？那就什么都不懂，那叫染口，那就是胡子。什么记性忘了啊？这个节目是我跟我儿子爷儿俩的京剧对唱。对了，你们俩一块儿唱的。是为了把场给开开。怎么唱呢？唱的是这出，你给学老生戏嘛。嗯，一马离了我。儿子唱的跟爸爸似的，嗯，爸爸唱的跟儿子似的。我怎么听你这话这么别扭？反正配合的非常好，感情都很投入。接下来是你爸爸现场为基层群众绘画的一个节目。没错啊，我爸爸是位退休的老工人，的最喜欢画画。你爸爸太好了。那是，今年二十多岁。还是不对不对，我都三十多了，我爸爸二十多。就是你爸爸那个穿着打扮像二十多岁的。哦，我爸爸穿什么衣服？哎，穿一个西服，嗯，系红兜兜。等会儿吧，我爸爸这是垮倒着呢。啊，怎么了？穿一身挺漂亮西服，这儿弄一兜兜，能好看吗？我看见了，那是围裙啊。他画画时怕把这西服弄脏了，这系了个围裙。哦，对了，围裙，我还纳闷啊，那兜兜怎么系上面的，是吧？是吧？要是系后边那叫屁帘儿，在我们。没有屁帘的事儿，就是围裙啊。对对，围裙、哦、现场画的什么画？画什么呀？白虎图。哎，我爸爸最拿手的就是画老虎。哎呦，这老虎画的，嗯，是栩栩如生啊。不客气的说，跟真的一样。你儿子在旁边直夸。我儿子怎么夸的？爷爷画虎真叫妙。嗯，挂上它，家中不买耗子药。画的是猫啊。
反正照猫画虎画的不错、哎、不管水平怎么样，那是老爷子对大家伙的这点心意。对，分歌节目，姜昆啊，那可是我妈的拿手节目。你妈可太好了。那是今年20多岁。看你妈才20多岁呢、啊、你妈那穿着打扮更像20多岁的。我妈穿什么衣服？哎，好看啊、嗯、绿裙子上面绣红花，哦，粉红的上衣镶金边，嗯，红嘴唇、啊、蓝领带，脑袋上一圈小黄花，一出来这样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你瞪什么眼睛你这是？朋友们，今天在这颁奖晚会我才闹明白，我妈年轻时干过媒婆，你看啊，您看我妈这模样，我妈什么样子？哎，秧歌里她演那个傻婆，拿一烟袋她就看、哎、啊，她跳秧歌时是这样，对呀，平常不这样。可是平常，哎呦，哪儿搞活动、嗯，你妈妈带着大家伙就把老年秧歌队的秧歌送到那儿去。你先大家知道，这老年秧歌队可闲不住啊。对，赶上那个商店开业啊，你妈带着大家伙在门口跳，没错。哎，工地开工，嗯，你妈带着大家在工地上跳。哎，饭馆开张啊，你妈围着餐桌跳。对喽，大楼。进宫，你妈从楼上，甭问，我妈从楼上往下跳，怎么了？想不开呀、啊？贺新军一层一层往下跳，一层一层跳下去。您这话我老听着这么玄乎。为了多搞几个节目啊、嗯，你妈妈跟你爷爷在一块儿合作了一个小节目。这话你说对了，哎，那是我们晚会的高潮啊。嗯，我妈那儿牛，我爷爷得唱。你别说，他们俩人配合的还真不错，不错哦。搞这个节目也符合他们两个人的身份。他们演的什么呀？夫妻双双把家还。嗯，你找揍呢是怎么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就这个不符合。怎么？老公公跟儿媳妇，他能来这出吗？你别往歪道上想着，男女对唱，唱的是逛新城，逛爷儿俩逛新城。哦，对了，逛新城，因为那是我爷爷。哎，对，你爷爷太好了。那是，今年20多岁。我爷爷也20多岁。我说他那精气神像20多岁的。把话说全了啊！你爷爷拿手好戏是放风筝。哎，这说对了、啊、我爷爷那最爱放风筝，每年一到放风的时候他爷就出来，哎，放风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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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怎么又瞪眼睛？你这不是不是，我受累跟您打听一下，我爷爷判了几年呢？在里边关着呢，罪过肯定不轻啊。听你刚才学那口气，就盼着放风的嘛！啊，放风喽，啊，放风！我说你损不损呢、啊、你、啊？放风筝，放哦，落一正字，落一正字了。你说多耽误事儿，你落一个字，我爷爷进去了。哎呦，我一看、嗯，你爷爷太好了。那是啊，今年20多岁。谁啊？您都说过了，我爷爷是20多岁啊，就那精气神像20多岁。是20多岁。哎、反正你爷爷是放什么来着？放风筝啊。放风筝。你爷这风筝放出水了？那当然了。哎呦，国家有什么大事儿，他放什么风筝？确实不一般。最近这个大事好事太多了。可以说是喜事不断，放不过来了。怎么样？做了一个老汉看祖国的风筝，构思多好啊！把那个孙悟空的风筝拿出来，嗯，把那猴脸给接下去，不要了，把自己脸给贴上了，换一个，哎，往天上一放，嗯、你爷在天上绕绕。我爷爷合着这是猴啊、哎！我一看挺好看的，地上一个，天上个，你是俩爷爷。我俩爷爷，一个人爷爷，一个风爷爷。哎呦，您瞧这份乱，说明白了啊，那是风筝上有一个老爷爷，对，做好的风筝带给基层的观众表心意，把你奶奶给急坏了，你瞧瞧我奶奶怎么急了，我从里屋里跑出来，你看看，我也得演节目，怎么我奶奶也要演？你奶奶太好了，今年20多岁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啊、是，我不说你也得说这句啊。您瞧我们家多好，朋友们啊，我儿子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全20多，这往那儿一站，5胞胎呀、啊、你全给我们拉平了，这是个充满活力的家庭，别提这岁数了啊。哎呦，老奶奶兴致可高了，看我奶奶的，我的大表是郎中，别看奶奶牙不好，要给各位来一段诗朗诵。风筝风筝风飞风筝，哦，说的是风筝风筝。
放飞风筝，扶着暗风筝一定蹦蹦。哦，我扶上空中喜逢凤凰，凤凰飞至极地有知。您这什么鸟叫唤呢？这是。哎，我说亲爱的奶奶啊，就咱这个舌头千万不要来这诗朗诵了，调儿太高说不清楚。不是调儿的事儿，大伙儿听着费劲呢。是吗？嗯，不让奶奶唱。哎呀，奶奶就您还能唱。哎呦，你一唱我想起了，奶奶唱两句还行。能唱吗？哎呦，奶奶年轻的时候唱东北二人转。你看还唱过二人转，好听着呢。是吗？知道人家管奶奶叫什么吗？哎呦，人家怎么称呼您呢？那时候管奶奶叫东北。哦，东北。对。什么呀？什么呀？宋祖英。No。那时候合着就有宋祖英了啊！那奶奶今天可听您的了，我给您来个前奏。好啊，二人转的前奏啊！奶奶编几句词儿。哒哒啦噔哒哩哒哒哒哩哒啦哩哒哩哒哒哩哒。要说这个日子过得好啊，咱们中国八六节儿啊。哒哩哒。要说这个形势发展快呀，咱们中国一溜烟儿啊。哒哩哒。要说深州五号上了天儿嘞，怎么样？奶奶也想转一圈儿啊！哎呀，我还得搭几句。奶奶说咱的粮食生产翻几番儿，工业捷报一篇接一篇，解放军战士站好班，人民的公仆当好官，学什么要当好小孩，咱老百姓个个乐开花，东边开花，西边开花，南边开花，北边开花，开花开花。你再看奶奶我哟，奶奶您怎么样？脑袋上直冒烟儿啊！哎哈哈哎哈哈！相声《武松打虎》堪称是李金斗先生的成名作，当年呀、一经出演，风靡全国。在这个作品中，李金斗和陈永泉先生都很好地展现了自己京剧的基本功，唱念做打有模有样。除此之外呀、还通过结合当时的新生活、新现象，制造了不少反差，喜剧效果相当不错。爹，咱们两个人合演一出怎么样？好啊，咱们两个人演唱哪出啊？咱们唱一出《武松打虎》。武松打虎。哎，您扮演谁？我扮演武松啊。我呢？你不是多面手吗？啊，你来个一杆四。一杆四。前面的九宝啊，中间的虎形猎户，最后您再赶个羊骨。
呢啊。哎，您得给俩护送钱，武装护送您。这一百多人往哪住啊？哎，这不是景阳岗大酒店吗？俺已经将他打死了，死了！哎呀，我的妈妈，那是我来晚了，我的虎啊！哈哈哈哈！什么玩意儿？你哭什么呀？老虎一死，俺们就失业了。失业了？你了知不道啊！自从来了这只虎，俺们这些人算有了饭碗子了。哦，县里级、上级打了报告，拨了转款，月月领工资，天天拿补助，每天上班就看着这只虎，站累了，坐着坐累了，蹲着蹲累了，跪着跪累了，躺着躺累了，趴着趴累了，拿大顶。嘿。纯粹饱饭撑的，撑的呀！嘿，走着。哎，你这是做甚呢？阳谷县检打官司。嘿，相安无私，连花都不怕，还怕警官？少说废话，你走着。走着。哎，哎，我打虎打出篓子来了啊！走着走着，稀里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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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倒好，给我锁上了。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我挤估计去吧。你在这等着。嗯，告诉你说了。哼。咚咚咚！嗯，这鼓怎么这味儿啊？打漏了！哈、啊，谁让你使那么大劲来了？这鼓也是处理的，这个。行了行了，您这支线该上了。你打小楼，抽的我叫板。好。抬抬起，抬起，抬抬，抬抬起，抬起，抬抬，抬抬起，抬起，抬抬。昨日，昨日做了个南柯梦，满头大汗，心翻腾。
左眼睛跳，右眼睛蹦，恐怕今天出事情，出事情！抬抬抬起，抬起抬抬抬抬起，抬起抬抬抬抬起抬起个灯抬。怎么了？胆大，大胆，胆大包天，天定包大。老爷，您至于这么着急吗？你知道吗？这只虎是我们县里的摇钱树啊！摇钱树，有了这只虎，上级年年发给虎灾救区灾区补助，防虎看孝。哦，县里指老虎吃。那当然了，再者说，这只虎是老爷我的聚宝盆。聚宝盆，有了这只虎，猎户们经常给我送礼上供。有了这只虎，酒保每月发给我兼职费。这儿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老爷，我是景阳岗大酒店的名誉董事长。感觉他是后台。衙役三班全体肃立。干嘛呀？为我们大家最可依赖的老虎贪老人家的不幸世事默哀。默哀呢？梆梆梆梆梆，还有哀乐呢。老虎终年六岁半，一生为县里做贡献，今天无辜被打死啊，永远活在我们心间。他给那哀乐。